大家好啊，我是夏伟雄医生。有个在放疗中的患者很焦虑地问我：夏医生，我放疗的时候轻微咳嗽了一下，会对放疗位置有影响吗？也有患者问：夏医生，我放疗的时候老是忍不住吞口水，会不会影响放疗啊？这是很多头颈部肿瘤患者常问的问题啊。那先给大家吃颗定心丸，偶尔咳一声，吞一下口水，对放疗定位影响很小，不用过度紧张。背后的原因几句话讲清楚。第一，我们有专属的固定面罩来帮你稳住体位。做头颈部放疗前会定制贴合你头颈轮廓的固定体膜，也就是面罩了，把体位牢牢锁住。每次放疗摆位时能够高度的重复，轻微动作很难让身体偏移。第二，定位靠的是我们不动的骨性结构。放疗时对准靶区，我们主要就是以颅骨啊、颈椎啊这些坚硬的骨头来作为参照的。它不像喉咙、口腔等等这些软组织啊，它不会因为吞咽啊、咳嗽啊就大幅的移动，所以偶尔的小动作不会让定位的精准点跑偏啊。第三个呢，我们治疗计划我们也留了安全的余量。医生在设计放疗方案的时候啊，会在我们勾画的肿瘤靶区外预留一小圈安全边界，我们专业叫做计划靶区啊，就是为了覆盖像轻微的吞咽、咳嗽这样的微小位移，哪怕有一点点偏差，也能保证射线精准照射到病灶啊。第四个，放疗前会影像核对纠错，现在的放疗设备啊都带影像验证功能了，比如 CBCT 啊，每次放疗前都会扫一遍影像，就是一段时间就会扫一遍影像，和之前的定位 CT 比较，如果发现位置有偏差，就会调整以后再开始照射，来进一步保证这个精准度。不过要注意了，如果是频繁剧烈的咳嗽，或者忍不住大幅度的吞咽动身体，影像会显示位置不合格，这时治疗师就会暂停治疗，等你缓解以后再重新固定体位。所以遇到这种情况别硬扛，及时跟治疗师说就行了。如果是出现了面罩松动的情况啊，那还要及时跟医生反馈了。最后给个小建议，如果治疗前口干咳嗽明显，提前跟医生或者护士说，能帮你就是比如润点润喉片啊，调节室内的湿度啊等等这方式缓解。那放疗的时候尽量放轻松缓慢呼吸，不用刻意憋气，这样能够更好的稳住身体。总之，偶尔的轻微动作早就被固定面罩、骨性定位、安全边界、影像核对这4重保障考虑到了，不会影响治疗效果。但要是咳嗽、吞咽频繁不舒服，一定要主动找医生调整。